这次一回国，我就买了一个有些人眼中的智商税产品，近6000块的一台 1.5P 挂式空调，日本富士通，国产2-3千块就可以解决的事情，你花6000。这么说吧，很多人认为电器领域我们已经遥遥领先于日本了。我跟你讲，电器的低端产品我们比他们便宜，也不比他们差，确实抢占了他们很多市场份额。但是电器的中高端产品，我们确实还差得远。车是家里的第二大件，买全球车型更稳妥，这个大家都懂。电器也是同理，有能力就上全球机型，你用了就知道了。很多人说你就喜欢日系，支持日系，我手机用的苹果，我准备再配一台华为或者小米。日系的手机也有很多，我一台都没买过，因为日系手机除了摄像头厉害，其他方面真的不行。我不是支持哪一个系，我只支持好东西。首先，这台日本富士通空调冷风非常柔和舒服，目前国产空调给不了我这种感觉。制冷差距还不是最大的，最大的差距是制暖。老粉都知道，我因为工作原因，很多时候在日本生活。我过去回国冬天回来的多，我发现国内空调的制暖效果真的很一般，而且能耗高。在日本是没有集中供暖的，很多家庭用空调过冬。这种环境背景下，造就了日系空调先进的制暖技术。日系空调制暖能耗低的主要原因是制暖用的热泵，而国产空调的产品设计上主要应对制冷，制暖上依赖于电辅加热。我买的这台富士通是诺可力 U， 在日本那边叫诺可力 D， 可以说是全球机型。内外机的配置越高，内外机的重量就越重，空调内部的冷凝器体积就更大，冷媒充注量也会更大。我这台空调 1.5P， 外机实在是重，高达35公斤，2个大老爷们过来装的。国内很多2P 的空调才能达到这个重量。内机在外形上也是延续了原汁原味的日系后体式设计，日本本土的空调采用的都是这种设计，而大多数日系品牌在国内售卖的机型都属于国内专供机型，采用的也是比较常见的薄型机身，后体式设计可以容纳大型的内机蒸发器，铜管用料也更多，空调的换热效果就更好。其次，空调的进风口、出风口可以做得更大，让温控性能更出色。遥控器开多少度，屋里的温度计就显示多少度，体感舒适度和我在日本房子里的空调基本没有差距了。最重要的是节能方面，我专门买的小米插头功率表测的，从8号刚装上到现在，每天24小时开启，8号一整天2.8度电。因为刚装上需要启动全力降温，前几天也没注意关门，基本和客厅是通着的，基本一天的耗电量在2.6到2.8度，温度调的也低，23度。后面几天温度基本调在26度，关着门电耗一下就下来了，才2度前后，真的是非常省电。在日本，空调的滤网清洁是一个很方便的事儿，因为日本空调的滤网自清洁功能几乎是普及的，而在国内有这样功能的空调很少。越是像日本这种资源匮乏的国家，它生产的省油省电的东西它就越强，生活环境造成的。有些东西买着贵用着便宜，而有的东西买着便宜用着贵，因为日后有很多不确定性会让你花更多的钱。30年跑大几十万的日系车很多人见过，一台日系空调用30年你见过吗？我在日本的时候经常见。感谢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